她穿着洁白的婚纱，满心欢喜地期待着一生中最美好的一天。可谁能想到，就在新婚之夜，她的新婚丈夫就在她面前被人像拖死狗一样拖下楼梯，甚至被硬生生用老虎钳剪断了脚趾，满地鲜血，绝望的尖叫声撕裂了夜空。而这一切仅仅是因为新郎欠下了一笔永远还不清的巨债。事情还要从这场婚礼说起。凯西和奈特终于走进了婚姻的殿堂，众多老同学纷纷到场，其中就包括了奈特的前女友梅蒂。在神圣的誓言和众人的祝福下，他们戴上了戒指，深情拥吻。表面上，奈特是一个成功的商人，拥有着令人羡慕的一切，可是华丽的表象下早就千疮百孔。一个名叫纳兹的男人不请自来，为了维持虚假的体面，为了办这场极其奢华的婚礼，奈特甚至四处诈骗，把邻居孩子们上大学的基金都骗了个精光。面对债主的威胁和妻子的质问，奈特还在极力掩饰。他向凯西发誓，自己能解决一切麻烦，还会让她过上最好的生活。但谎言终究掩盖不了现实。当晚，纳兹带着手下如幽灵般闯入他们的婚房，他毫不留情地将奈特暴打一顿，一路从楼上拖到客厅。凯西绝望地坐在地上，洁白的婚纱上沾满了丈夫的鲜血，她绝望地哭喊着，哀求着，但这只是徒劳。纳兹冷笑着说，有些女人继承的是令人眼红的财富，而你只能继承一辈子都还不完的死亡债务。伴随着脚趾被剪断的清脆骨裂声，这场梦幻般的婚礼彻底沦为了无法逃脱的人间炼狱。与此同时，在这个疯狂的世界里，每个人都在用自己的方式搞钱。为了凑齐高昂的生活费，艺术生朱尔找到了一条致富捷径，就像约会一样，只不过还能拿到丰厚的报酬。他的室友薇薇安告诉他，只要钱到位，一切都好说，毕竟这总比在超市里打零工强得多。朱尔的第一个客户是一个名叫瑞克的48岁律师，他自称有严重的亲密关系障碍，甚至不敢和女人睡在同一张床上。但这都不重要，只要吃完饭跟他回家，他就会大方地掏出厚厚的一沓美钞。他的癖好也很奇特，只喜欢对着尼龙紧身裤袜发泄欲望。朱尔发现，只要每个月见他2次，房租就有了着落。尝到甜头后，他的客户名单越来越长，有净资产2亿的好莱坞制片人，为了避税四处藏钱；有平平无奇但出手阔绰的金融男，还有一位沉迷于对抗衰老的整形医生。在这位医生的眼里，一切不完美的部位都需要改造。他在手术台上解剖女人，在饭桌上和她谈论人性最阴暗的角落。朱尔赚到了他曾经连想都不敢想的巨款，所有的烦恼似乎都随着金钱的到来烟消云散。而在城市的阴暗角落，权力和金钱的争夺却从未停止。老板冷酷地指出，曾经非法的地下博彩，如今被政府洗白成了合法的彩票。在这个世界里，唯一重要的只有权力，而权力的来源就是金钱。然而，帮派之间的摩擦愈演愈烈，有人在他们的俱乐部里放了一头猪，挑衅意味十足。被激怒的大佬当场拔枪，将那头猪乱枪射杀。他们决定展开血腥报复，目标直指那个名叫劳莉的女人，还有她最心爱的那只名叫圣骑士的白色鹦鹉。小茹作为桥梁，带着阿碧来到了劳莉的家，趁几人不注意，她偷偷在鹦鹉的水里下了药，随后丢下一沓钱离开了现场。就在这个充满绝望的夜晚，罪恶的因果开始全面收网。深陷泥潭的女孩茹本想从这场致命的混乱中抽身而退，但在冰冷的夜色中，她还是被警察彻底盯上了。红蓝闪烁的刺眼警灯照亮了她无比绝望的脸庞。一名缉毒局的警察举着手电筒，冷冷地命令她立刻下车。这个被谎言、金钱与暴力交织的残酷世界里，从来就没有人可以真正全身而退。